又到了1年1季熬新疆的时候，今天我们来到新园子摘杏子了。妈，这是专门熬新疆杏子啊。这个吃起来不好吃，但是熬出来酱特别好，有味儿呢啊。看，我们今年就熬新疆，熬叶酸梅酱。就是，这就是咱们这儿特产嘛。冬天磨上馍特别好吃啊。就是。妈妈，这次我以力换线，想把你领上呢。我家呢？我必须得把你领上。儿子呢？请假，咱们休息。我那老汉牛不要，老汉不想要，想要你呢。这个杏子壳特别松，一碰它就掉了，你看掉了一地。哎，你看这横子多好，掉了一地，把它捡起来全部喂牛喂羊呢。你要吃过那个横子，这个横子就好吃。对，刚才那个这横子一点都不好吃。这就叫啥？站得高看得远，妈妈。你这样一上去，你看眼界也高的，眼界也宽的。妈，这横子特别大呀，上面的。上面横子太阳晒好，一碰就掉了还。Hello， 快来摘杏子吧。妈妈，你说丫头疼妈妈？肯定的，都是丫头疼妈妈呀口头夸我你这是？把你口头夸一下，你可听见了。我准备从这儿下了，别让我妈看到。1、2、3，哦。那咱们够了吧？够了。行呢。姐姐，我想摘几个柳横子去呢。那看起柳也有黄的，它也有黄的，才开始黄。哎呦，丫头，你们这儿来啥的？你看，就那个穿珠子嘛，穿珠子那就挺烦，你们这挡都挡不住哎，那个东西。这本命在还来还会本命呢，这些能找庄稼用。这山楂树下看，好浪漫呀。妈，这横子特别好吃啊。你嘴上两个。你手机还这个也行。这个。可以，我想跟到我妈摘一个好的。身高不够，哎呀，妈妈不行。你看核桃样的，明光的。这行吗？抱不起。不行，妈妈抱不起来。我把你抱。真好吃。妈，这是那种老品种有光杏啊。有些东西真拿钱都买不上啊。这里面还跟世外桃源一样嘛。不给我大带回去2个。给丽娜留2个，我打2个，雨穗2个，我收你这。只能用昂来表示喜悦。你看这横子多大？你看这丫头把你们家横子。哎呦，没事娘娘，这个东西结还多的啥，你就要跟别人分享呢，还来年才结的更好。就是。人儿还来，你吃没声音了。哎，太好了。来上来。这2个也好。给。但是就还这姐姐家园子还有树莓，让我摘一点拿回去给丽娜吃。多说呢，你不摘它也多呢。大大。拿啥？横子。来人了。来2个。粉丝儿。看我给你摘下这好东西啊。我这也记住了。树莓，还有这个。这是横子。这是熬横姜的横子，这也是老横子，不横。这真好吃。好看吃。那姐姐夫的，咱们家也能嫁几行一点。对呀。你妈不出门吗？一出门一时把我米拉，一时明天给我买车呢。我把车看下来。看好了，看啥？这好车不看你说。我扶一下嘛。妈妈，雨穗给大家看啥？你们现在跟我不是一家人了，我知道看啥车都不扶。当然不能扶，你不他要掏钱的吗？看啥车我现在都不知
道，还没静下来呢。天热的时候把院子一撒就凉凉的。我这会儿还有我小时候3岁的记忆，小时候跟我奶奶一起剥过杏核、熬杏酱，还做过果丹皮。在院子葡萄架下吹着凉风，掰着杏核，还挺惬意的。熬杏酱用专门的瓷盆要熬呢，这是我们家每年熬酱的盆。我现在要把这杏子拿出去一点，放点白砂糖，慢慢的熬，再把慢慢的杏子加进去。这个杏酱只需要加白砂糖就行了。熬杏酱就是这样子，边加糖边加杏子，然后还要翻着。这个灶有点小，换个灶。大家这个可以倒进去了啊！啊，好的，这味道香香就爸直接流口水了。熬了1个多小时，再放点糖，继续熬，这要熬到明天早晨应该可以装皮了。哦哟，陈师傅已经把红子酱尝了，香不香？香呢，我把慢慢都吃完的了。吃一下，给你把好东西吃给了。经过了陈先生24小时的精心熬制，一锅香香的杏子酱熬好了。现在准备装皮了，这大锅好装，那小锅子好装。边边都染掉了。你擦不干净吗？你装我也装，咱们俩比赛。开始封盖喽。这个酱够我们家吃1年了，早上抹上面包呀、馕呀、蒸馍馍都特别好吃。这个红子酱我干早吃了一点点，太香了，直接我跟你说，就咱们伊犁红子才能熬出来这样的红子酱，其他地方熬不出来。这个给我留下，我以后出差时候拿一罐。哦，对，熬完酱装罐以后都要把瓶子倒放，你们知道这个原理吗？